礼物送冰箱。那你看，你不是搁这摸着呢吗？都不可能！有啥不可能？你是不是看我给你分享那个满冰箱都是玫瑰花视频，给我整一个玫瑰花，红玫瑰，粉的。在右边。其实我觉得在下边，所以不是花。不是那虚无缥缈的东西呢，我感觉吧，咱还是。我感觉还是务实一点。你说那冰箱太小，我给你换个。旧冰箱。我新买的，干啥呀？这么帅？往那边点儿。你还真生气了。往那面点儿，离我远点儿。你看，我还能啥也不给你买吗？你买了吗？早上不就对了。